怎么就不能判了？他就能不守法吗？想干啥就干啥？不是，你看他是限制民事行为能力人，他没有办法对自己的行为负责。什么人？限制民事。你别给我扯那有的没的，我听不懂。你不懂，我可以告诉你，就是说尹平在点你们家牲口棚的时候，意识当中，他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，明白吗？我不明白，我讲法律才来找你们的，你们不能这么和稀泥啊！要是啥都不懂的话，能一见他就真白爱真白的喊吗？你不要提与本案无关的事情。那我们家的损失谁赔？你赔吗？我觉得你先不要激动。好在是牲口没有受伤，对不对？就是棚子塌了。我们去找一下村委会，咱们看看能不能商量出一个解决方案。商量啥解决方案？这就是个祸害，他早晚得出大事儿。你们管不了是吧？行，下次我替你们解决。哎，解决？啥解决？来，你让我咋解决？他爹娘死得早，家里就剩他奶奶一个人，能照顾自己就不错了，哪有心思管他？那是不是可以送精神病院呢？钱谁出？政府应该提供救济的，也花不了多少。你花多少他得有人出啊。我这个方法最省钱。我个人出。村长啊，婶子，小朋友惹祸了，你躺着吧，你歇着啊。有点麻烦你。没事，不麻烦。别动！公姐，哎呦，高远还记得吗？高远怎么能不记得呢？啊！哎呦，恭喜恭喜！你这是篮球打得那么好，告诉我在哪儿高就呢？滨江市中级人民法院。嚯，后生可畏呀！啊，介绍一下，这是丁院，这是我夫人方浩。丁院长您好。你好，你好，欢迎来南屿。打招呼。哦。我打招呼。高远。哎呀，爸，人家现在是于副院长，你看看，我就知道你小子不能不重情义，你肯定得来呀。介绍，这是丁蕊，这是泽明，这是我太太方浩。哎，笑人。嫂子好，你们好，你们好，一直没见过他这个铁哥们儿，这不这次逼着他请的假，坐了几10个小时火车，必须来沾沾喜气。谢，千里送红包，礼重情义也重啊。拿着，谢谢嫂子。那个啥，走吧，搂席吧。走吧，来，走。那个老于，我跟他聊两句啊。行，你们先去。嫂子跟我们走。啊，行，我们吃我们的啊，走吧。走，没事。恭喜。咱坐哪桌呢？怎么了？夏英杰被下放了，你同意的，你知道吧？你都不跟我说一声。我跟你说这个干嘛？你这是大喜日子，你改天我跟你聊。不是，他那个案子他是唯一一个主张退卷的，你知道吧？他是不冤枉吗？不是，这个事情没有这么简单，我也有责任，我也被处理了。你被处理什么了？你升副院长了，他被处理到村里去了。院里本来要表扬他，夏英杰同志他不同意，我怎么办？他一直性格就是这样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于高远他什么性格啊？你是副院长，这事儿你不能保护他一下？你但凡说句话，他能到村里去吗？不是你30多岁，你怎么跟个学生似的？啊？他是法官，他是成年人，他需要什么保护？他需要保护啊！你陈一仲天天在北京修法、开学术会，接触的都是高官学者，你了解地方什么样吗？你就跟我这那的。你非要保护，你去。大使家村，你明天买票，后天到，你去吧。别给我直接走。行，我去。
材料我们收到了，也已经研究过了。这个案子当年在南路很轰动，毕竟罪犯的犯罪手法太过残忍。后来这个严继才在庭上翻供，一波三折，上上下下的压力都很大。你们不在场，很难体会到那种压力。大家呢工作都很辛苦，你们不能因为犯人不服从管教就来折腾我们。哎，小林，把这个给老陈送去。对，您说的对，他这个人呢，就是顽固，在我们那儿也翻供，说不是他，脑袋撞墙，哎呀，弄得哪哪全是血。我们呢是这意思啊，就是想把这个案子咱进一步的查实喽，你让他死心了，你免得总是撞墙啊、自杀的。你们要是觉得这个案子有问题，我可以给你们解答，但是要想启动复查，没有新的证据，基本不可能。基本不可能，咱们忙活了大半天，就为了他这句话呀？你还是有时候啊，起码他们的态度咱摸到了呀。我觉得没有官方出面，他们是不会认真对待的。走。喂，尤姐。哎，老姑啊，你不是在休假吗？你怎么跑南路去了？哎呀，这个案子我实在是放不下呀。郭大姐，你还有没有一点组织纪律性了？尤姐，我现在都有点魔怔了，这个案子缠的我呀，这我这精神呢都有些异常，知道吧？如果你要是再弄不清楚，我就是死。这个眼我也闭不上啊。你少来这套，我看你正常的很。尤姐，你说咱认识这么多年了，我从来就没有，你就没求过我什么事儿？你是不是想说这个？哎呀，不愧是老哥们儿啊！那我也没求过你呀。现在啊，我就求求你，别给院里找事儿了，你赶紧回来。喂，哎呀，他这个线路它吱啦吱啦，这响，听不清。那个尤姐，我说你听，我不要求别的，就是咱院里啊给这边发一个电传，就要求他们同意我们查看当年的那个全部案件就行了。我们？除了你还有谁去了？喂，哎呀，这电话真是听不清。老姑啊，这不像你啊，你这么冒失。你想想，要是查来查去没问题，我们如何对南路的同志交代？现在听清了，尤姐，从概率上说，那你觉着这一个院都没有，这可能性它高吗？我以我检察官的荣誉向你保证，他这个案子他肯定是有问题的。那我们既然已经开始了，我就一定要把这个案子给他查清楚。尤姐，你在听吗？尤姐，老姑，你给我听好了，下不为例。怎么样？电传今天就到。哎呀，还认识你呀，师傅。玉慧。哎呀，郑建民，真的是你。啊，尹平的死跟你没有关系，别给自己背事儿。这是典型的故意杀人，就是憋着要他命来的，一不图财，更不是情杀，应该是报复杀人。那尹平这个情况，虽然有的时候会惹人烦，但是谁会跟他有这么大仇呢？放心吧，很快就会破案的。
你怎么这么确定啊？方圆几十里，3个村也就2000多人吧。尹平从来不出村，他能招惹到外村人吗？再说了，咱们这儿也不是交通要道，流窜作案的可能性非常非常低。所以，您的意思是本村人作案？懂得人家所有这些东西，知道吗？哎，老胡，哎，那个旭东呢？一大早去镇上买东西了，不是要结婚了吗？你找他有事啊？哎呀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老胡，听说杀人了，是尹平，他杀人是人杀他呀？咋的？你要反映情况吗？正好，夏法官在这儿呢，你说。我知道个啥？我。这是我们南路是最大的城中村了，一直说要改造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。就这儿了。嗯。你好。嗯。是刘桂雅吗？我是。你是？我是咱们市检察院的，这2位是从别山监狱来。季才出事了，自杀了。啊，没有，他好好的。抓走前，他有没有跟你提起过他那晚拉过一个女孩？没有，没有。他每天拉那么多客人，不会挨个都跟我讲的。那个客人可不一样啊，他是在半夜拉了那个女孩1个多小时，最后还1分钱都没有收。我也是后来才知道的。他让律师告诉我，那女孩长得挺漂亮的，一上车就一直哭，看着挺可怜。当时也有点动心啊，一时冲动就没收费。男人嘛，那有时候就是这样，鬼迷心窍。我能理解。你们夫妻感情很好啊。要是搁平常，他不会跟你说实话，对吧？哪个男人会主动跟老婆交代这个事情啊？所以他一开始没告诉我，我觉得挺正常的。况且我还有证据，能够证明他干不了那事儿。你等我一下。你不觉得他很厉害吗？自从他出事之后，我隔段时间就拿出来看看，生怕把它割坏了。你们说，他要是真在那个时间作案，他哪有空去找个公用电话给我发传呼呢？这个当时你没有交给警察吗？交了。当时来了个年轻警察，我拿给他看了。然后呢？他看了看，说与案情无关，就还给我了。那是什么时候的事儿？检察院批捕之后，过几天就起诉了。我还有一个证据，季才那2天都是穿同一件夹克，直到被捕之前都没有换过。但这件衣服上面没有一点血迹。那女孩是被掐死的。同志，您就认定我们家季才是凶手，啊，对吗？郑检察官，你现在怎么看？郭叔，你叫我小郑建民都行。实话实说，确实有疑点，但还不够有说服力。哪里啊？即便排除他打传呼的时间，
他的作案时间理论上还是足够的。还有呢？血迹。如果严继才是一个有预谋的猎手，他完全可以事先就准备好一套衣服放在车里，专门为作案使用。你认为他是个变态杀人狂？杀人后奸尸，还在被害者下体塞个酒瓶子，这不是一般强奸犯。他应该是有某种心理生理上的缺陷，而且我不认为他是冲动杀人。他可能计划了很久，甚至还为此练习过。我在情感上是很愿意相信他妻子的，但检察官不能因为这些影响判断。人会选择性说话，选择性记忆，更何况他们的感情又这么好。国叔，你是不是觉得我挺那啥？不，你挺好，挺好。我能再问你最后一个问题吗？当然，你可以选择不回答。可以，什么都愿意回答。你跟严继才最后一次夫妻生活是在什么时候？他被捕前2天，我记得非常清楚，因为我们一直商量着要第2个孩子，计划生育的罚款都已经准备好了。那你们好吗？我的意思是，他表现得怎么样？他很好，他真的很好，真的都好。谢谢你啊，给我们提供了这么多情况。你是一个好妻子，严继才找到你，是他的幸运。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这么大老远来调查这个案子。不管结果怎么样，你们都是我们家的爱人。李慧，师傅。然后咱们去哪儿？甄建民，你现在还觉得严继才是凶手吗？我刚跟郭叔也正在说呢，我觉得还不能排除。所以你就让他自证清白，还是在监狱里，一个人要为了他从来没有做过的事情收集证据，你不觉得荒谬吗？李慧，建民说的也有他的道理，咱们不能被情绪影响判断。那他老婆跟你说什么了？啊？他老婆说，他们俩夫妻生活很好，而且还打算要第2个孩子。我不相信一个对未来生活有长远计划，而且很重视家庭的人，他是一个变态杀人狂。我也不相信一个变态杀人犯，他可以娶到一个这么好的女人。李慧啊，我理解你的心情，但是你感受的这些不是法律认可的证据。师傅，我能理解她作为一个女人的恐惧、孤独、委屈和害怕，这是你们男人没有办法体会到的，就像你们没有办法理解她为什么可以一直这么坚韧一样。是，我是有点情绪化了，我一个人走吧。李慧，头次见他这样，别往心里去啊！不会，郭叔，我其实还挺喜欢他这样的。她不再是以前那个凡事都谨小慎微的女大学生了。我说呢，不过作为检察官啊，还
还是欠些历练。你将来你要好好帮帮他，啊。那下一个咱们是不是应该去被害人的男朋友家了？行啊，小伙子，不是你怎么知道我们的想法的？他叫乔小军啊，住在胜利大街12号6幢2单元301，已经结婚生子了，所以谈起来恐怕还是有点难度啊。但是今天时间来不及了，要不咱们改天去？听你的。例会，张例会，等等，走这么快的？对不起，师傅。啥呀？对不起。走，吃面去，我请客。啊，哎，必须给建民同志加肉。我爱吃肉啊。那天林燕和男朋友闹别扭，本来去高新路想和好，没等到，所以才去的胜利大街。胜利大街是林燕家？不是，是她男友家，她还是去求复合。林燕怎么这么伤感的呀？看来这严继才他没撒谎啊。他要是没载着那女孩在那儿下，他不可能知道胜利大街。不一定，说不定两个人是在高新路聊天聊到的。会吗？你以为每个女孩都跟你似的那么聪明？哼。来了！谁呀？你好。你们是？你是乔小军？哦。我是市检察院的，有几个问题想跟您了解一下。你们找我是有什么事儿吗？林燕那个案子你还记得吧？时间太久了，我早忘了。不管怎么说，被害人是你前女友。她出事前我们就已经分手了。那就一点关系都没有了吗？对吧？不聊了啊，不聊了。我一会儿还有事儿呢，请你们出去啊，赶紧走吧。我们现在可以马上就走，但关了这扇门之后，你就能忘掉这一切吗？夜深人静睡不着觉的时候，你就能面对你自己了。我让你们出去，听明白吗？赶紧走。一个出租车司机为了载他来找你，被判了死缓，他很可能要在监狱里待上20多年。他有自己的老婆跟孩子，你就真的一点都不内疚？没找到真凶，林燕死不瞑目，你却连一句真话都不愿意说吗？我跟他分了好几次了，最后一次呢，我是铁了心了。他特别任性，不管不顾，强加于人，特别折磨人。说是那天晚上呢，他给我打了几10次场呼，我都没回。你们懂那种压迫的感觉吗？啊？传呼是什么时间打的？最后一次9点左右吧。他说要去高新路的老地方找我，没搭理他，我当然也不会去。后来嫌烦，我就把传呼机关了。那第2天有没有收到未接信息？那天我心情不好，找朋友喝酒，喝到12点多，回来倒头就睡。哦，警察也怀疑过我，问了我很多问题，但我有不在场证明。严继才说林燕最后下车的地方是在胜利大街，也就是你家。他没来敲你家的门吗？我那天喝多了，就算敲门我也听不见啊。你见过严继才没有？法庭上见过。你觉得是他杀了你的前女友吗？我信警察的。
好的，好的。嗯，哟，这么多人呢！老婆，小周，你同事啊？啊，哎呀，那谢谢你啊。哎，这次爱国卫生运动啊，这街道下了决心是要拿红旗的啊。当然了，还得靠这街坊多多支持。肯定支持，好，肯定支持。好啊，再见，再见啊！哎呀，孩子回来，哎呦，长真好看啊！拜拜，再见。看，好不好看，娃娃？好看吗？师傅，我觉得乔小军没有把实话说出来。我也有这个感觉，我也是。他为什么要隐瞒？这就是我们要弄清楚的呀。等下次吧，我们得回去了，不然院里头那非得处分咱俩不可。再跟我们说说，那天几点从大刘家走的？我没看表。我跟大刘喝完酒我就回家了。兄弟，你快结婚就是不一样啊！帅。大江，帅。我这领带还没系上呢，系上更帅。还行吧。回家你也不看表啊？10点多吧。多少？不知道。不喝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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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喝了。行，那我撤了。走走，明天早上还得去镇上接我弟呢。走走走，那我走了啊，早点歇着吧。你收拾了吧？你走，你走，走了。平时从大刘家回你家需要多长时间？20多分钟。你回家以后呢？睡了，不开灯啊？开了，灯没亮，估计停电了。你说的对，那天晚上就是停电了，但那是11点40，你10点多从大刘家往回走，怎么1个多小时才到家？我能干嘛？我回家了呀！我干嘛？你问大刘不就完了吗？再给我们说说你手上的伤，还有那衣服上的血是怎么回事？你俩干啥呢？胡一东，你得认清形势，老实交代才是对你最有利的。王队，出来一下。啥情况？有目击者了。谁呀？变电站下中班的工人，在11点10分左右，在水渠那儿看见个人，像尹平。能确定吗？没看清模样，只看见了身量，大概1.8米左右，偏瘦，部分特征吻合。从饮水渠到村里差不多20分钟，按照胡旭东交代的时间，查完人回到家，赶上停电，时间刚好对得上。这能信吗？哎，跟他喝酒的大刘怎么说的？这家伙都喝断片了，根本说不清楚。王队，这时间他能对得上吗？其实啊，他作案时间肯定有，不在场证明不见得有。不是，那是不是？是不是啥？那尹平是被3棱锯刺捅死的，这刀口多特殊，你可着全村找，谁家有那玩意儿？就凭这一点就能钉死他？那带血的衣服，鉴定报告出来了吗？我跟你说了，那衣服放在脸盆里，跟其他的衣服泡一阵了，怕有污染。还没事儿，只要那衣服上的血和尹平的血型一致，这事儿就算凿实了，是吧？你看，有动机，有时间，有作案工具，带血的衣服，要啥有啥，是吧？现在就差他本人的口供了，行，我不跟你说了，我进去接着审去了。得嘞，辛苦了，王队。看谁熬得过谁。我这真没想到，竟然一封回信都没有。你说这要是犯人申诉，他们见多了不管也就算了，咱们是检察官，
检察官帮犯人申诉，他们也不管，那犯人自己申诉得多难呀！我不是说过吗？这事儿啊，咱急不得。嗯。可我觉得那严继才要快崩溃了，早晚得出事儿。那咱又不停的写，不停的向各级司法机关反映呗。那还有别的啥办法啊？那得到猴年马月呀。咋的？等不及了？嘿嘿嘿，心里头挂着别人呢，是不是？哎呦，师傅，我跟你说正事儿呢。好事儿啊，好事儿。哎，我算是知道人家为啥叫你郭大姐了，八卦。哎呦，张儿，哎，刚才回收完室发现落了一封信，你的。谢谢啊。对不住了啊。你那个打不了长途，得用我这个打。啊，对对对。师傅，嗯，您怎么知道我要打长途电话呀？我啥都知道。行，哎呀，打吧，我回避一下。啊，不用，你在这也行。那好，嗯。我就说嘛，你打，回避啊！嗯，好。建民，电话。喂，我郑建民。我是张丽慧。喂。啊，那个你挺好的。挺好的。我刚收到你的来信，你说要严继才的照片是什么意思呀？你等我一会儿。喂，你怎么了？气喘吁吁的。从办公室跑过来，有点距离。要不下次我给你解释。那你说吧，要他照片干什么？这个到时候再跟你说。我需要几张严继才的近照，曝光不要太过，不足一点都可以。就是要和他以往的照片要有反差，越大越好。你是想用他现在的样子唤起谁的良知吗？大家本来就有良知。李慧，我做检察官有几年了，没有见过一个人愿意把案子办成冤假错案。你可以相信严继才，但你一定要相信这个。